让你慢点开，慢点开，不要着急，稳住了。你看，着火了吧？现在呢，我们船从俄罗斯的圣彼得堡装液化天然气，预计呢装载26万立方。你们应该可能对这个数字没啥概念。那在这边呢，我去解释一下，天然气的气液比是1:625。那么我们船装的26万立方，相当于1.62亿立方米的天然气。这一船的天然气差不多够整个北京使用2个月。我们船长345米，宽52米，高35米。2017年建造，历时2年建造完成。当年落水价15.3个亿。现在我们船已经装载完毕，准备起航回中国宁波港。从圣彼得堡起航，开出波罗的海，进入地中海，穿过苏伊士运河，横跨印度洋，进入马六甲海峡，途经新加坡、南海，到达中国宁波港。全程11846海里，大约22000公里，预计航行29天。那说到圣彼得堡，说句实话，来到这里我有点不想离开，因为这座城市太美了。而且这座城市位于北纬60度，光白天的时间接近20个小时，夕阳西下与旭日东升之间那短暂的间隔几乎让人无法分辨，并且白昼节当天，圣彼得堡一天有长达23个小时的白天。事实上，即使在这唯一的1个小时黑夜里，太阳也并非真正的落山，天边还会透出微薄的光亮。这种独特的景象每年都会吸引来自世界各地的大批游客。即使凌晨时分，一些人走上圣彼得堡街头，体验平日里白天所没有的宁静，体验这种美妙的感觉。那么有机会，我也一定会带上我的女朋友到这里去玩一玩。我们船现在正航行于地中海。那有老铁去问姚哥，你们船为什么要跑这么远的地方去装货？那其实呢，我想说的就2个字：便宜。它还是因为便宜。即使澳大利亚离我们很近，那船东最后经过核算，还是到这里装天然气更便宜一些。那为什么说航母看见了我们的这样的船都害怕呢？美国航母算是世界上最豪横的船只了，不光体型大，火力也大。即使美国航母见到我们船，都得避让3分。那根据实验，1个立方的 LNG 爆炸相当于1.9吨的 TNT 当量。那么我们船装载的是26万立方的 LNG， 那如果爆炸，就相当于50万吨的 TNT 当量。当年广岛的原子弹也就才 1.3万吨的 TNT 当量。那如果爆炸起来，好家伙，你自己算一算，相当于38颗当年的小男孩，瞬间能引发海啸，海啸能把航母瞬间掀翻，所以航母见到我们也得老老实实的。现在我们船航行于苏伊士运河，那今天的天气属实是有点热，外面的话得有40度。那船长呢担心我们在外面工作会热得中暑，让大厨中午的时候必须得来点冰镇的西瓜。那大厨也毫不犹豫的抱着几个西瓜一顿切。吃饭的时候再来一块冰镇的西瓜，解渴又降温。遇到这样的山东船长体谅下属也是我们的福分。那在这里呢，我跟老铁们去说一下我们船制造的难度甚至超过了航母。那首先我们都知道，液化天然气需要在零下163的极端低温下进行保存运输。LNG 船上有个液货的装置，作用呢类似于我们平时用的开水瓶里面的瓶胆，就是专门用来存储液化天然气。不过在这种极端低温下，哪怕是液货舱内壁钢板的内外两面出现一丁点温差，就会产生相应的应力，从而使钢板出现微小缝隙。千万别小瞧这纳米级的缝隙，因为但凡液化天然气出现一丁点的泄漏，与常温接触就会瞬间气化，从而引爆整艘 LNG 船。这相当于一颗氢弹的当量，所以建造起来是非常的困难。当然，我们中国现在已经制造了 LNG 船，这也意味着中国的重工业水平在世界上那排不上前3，也能排得上前5。现在我轮到达亚丁湾，好家伙，周围风平浪静就这样的船，航母都避让3分，我们更把海盗不放在眼里。那如果有海盗开枪攻击我们，那不小心走火，或者是击穿哪块钢板，或者是擦出火花，那后果我不讲，你们也都知道。现在我们船航行于印度洋，马上进入马六甲海峡。远处的这条船不知道咋回事着火了，你看这火，好家伙，这损失也没法估计，保守来说几十个亿没了。我听船长说，船上面的3副抱怨手机没信号，船舶偏航去找信号，结果搁浅了。你看这大火烧的，生活区都烧黑了。那有老铁问，如果说在游轮上面发生火灾，船员是不是都会被炸死？那其实的话，游轮还好一点，那毕竟是重油，遇难的话有时间去弃船，5分钟之内所有的船员进入救生艇，3副开着救生艇
早就跑得远远的。至于我们船，如果在海上发生爆炸的话，那么我就说的不夸张的话，就是瞬间气化了。不知道你们对气化的认知能理解多少？我这样跟你们讲吧，就是灰飞烟灭。所以在我们船上面工资是比较高的。那我在这条船上面工资一个月也接近3万块钱。那其实越是危险的船，安全系数还是非常非常的高，基本上不怎么工作。那当然，船中也不是说会养着闲人，没啥事的话，你总得收拾收拾。反正禁止动用明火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船航行到新加坡，准备加油，计划呢加个2000吨，差不多也就900万，预计加油1天。那你们或许会问我，怎么你们船面都是男的，也没个女的？你们船面没有女船员吗？其实，在我们中国，女船员还是非常非常少的，男女比例差不多1万比1，也就是说1万个船员里面差不多有一个女的，啊，不是没有，是非常非常的少。其实我倒是非常喜欢跟女船员同船，男女搭配，干活不累。那有些船东他不同意，那至于是为什么不同意，我也不知道。那现在呢，我船到达宁波港，准备把这26万立方的液化天然气在2天之内安全输出宁波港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也差不多就要结束了。关注姚哥，姚哥带你聊航海。